有一股特别腥的味道，特别腥的味道啊，海水的味道，海里的鱼鳖虾蟹啊，贝壳、扇贝，各种海产品的味道，特别腥，也特别新鲜的味道。1:12打了一大喷嚏，太潮了，太湿了啊，就打一喷嚏。空气非常好啊，负氧离子特别多，就冲这个就应该移民到西班牙巴塞罗那，海边啊，有大海的地儿是最好的地儿，这个要比那个山里边啊，要比其他地方还是强不少。海浪啊，一浪又一浪。壮观、壮阔、壮丽、雄壮啊，气势磅礴，大气磅礴，摧枯拉朽，千军万马是吧？